食饮中毒人前 VS 人后。我既然敢这么做，自然是有十足的把握。我现在不是安然无恙吗？你我有师徒的情分，我愿意前来，这是为了给我的弟子传授术法。心不动，之所以纵横天下，要义自然不在锋芒毕露，以险封喉，非暴力驱使，方能生生不息。此乃青铜剑，望你莫要辜负了他。哎呀！我现在不是安然无恙，安然无恙。